博学好古，经鉴赏，富收藏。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古董艺术讲堂。观看本视频前，请您先点击上面的古董艺术，再点击关注，您就可以继续免费观看视频了。在这里，小古祝大家平安喜乐，日进斗金。今天小古主要给大家讲讲流水号2的通天麒麟号，是一张15版100元纸币，收藏价值非常高。第5套人民币是在1999年的时候开始发行的，至今为止已经有20年的时间了。而它最为我们目前常常在使用的人民币来说，里面是否存在一些有收藏价值的品种呢？对于这一点，想必很多人都比较疑惑吧。其实在这套人民币中，是有一些有收藏价值的品种出现。100元纸币对于大家来说天天能用到。到现在为止，第5套人民币已经发行了3种版本100元、99版、05版和15版。其中99版因为背面缺少 UN 4个字母，已经只收不付，被大家称之为错版，所以收藏价值比较高的。但是收藏不仅仅只看一个收藏要素，而2015版仅仅只有一个面值，那就是土豪金100元纸币了。而且土豪金100元纸币已经发行完毕2冠号，3冠号刚刚开始发行。对于这版纸币来说，号码币的收藏一直是重点的收藏方式。在这3个版本的100元人民币里面，都有一些极为少见的稀有品种，比如首发冠、补号冠以及特殊号码等等，它们都是具有一定的收藏价值。就说它们里面的特殊号码，它们都是出现在正面右下角的流水号里面。而这一张土豪金100元纸币就是彻底的吉祥号码收藏品种，而且还是伪同号中的顶级号码，非常值得收藏。8同号又叫麒麟号，也就是8个相同数字组成的号码，仅仅存在于2冠号中，而且每个2冠号下仅仅只有10张，堪称是极品中的极品了。这一张土豪金还是全新品的麒麟号，现在单张价值3万元。这种号码的人民币一般会被内部人士提前抽取，但是凡事总有例外，如果在流通中能够碰到这种号码，可要小心了，务必收藏起来吧。但是流通的货币只能收藏，不能用于交易哦。不知道这样的100元纸币你有见过吗？你见过的是普通号码还是特殊号码呢？有的话一定要保存好了哦。